再厉害的咳嗽，牢记一个小药片，止咳又化痰。医院藏了不说，今天我来分享，这是医生才知道的真相。要是怕忘了，可以点的免费的小红心收藏起来。不管你是什么样的咳嗽，再也不要止咳药、消炎药，买一堆药不对症，不仅没效果，还浪费钱。最好一个小药片，特别是已经患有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的朋友，它就是姜胆咳喘片，有祛风化痰、止咳平喘的作用。不管你是感冒后的咳嗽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引起的顽固咳嗽，都可以用它来对症调理。你都记住了吗？